欢迎来到卢克说，今天我们聊东北。好，我们现在对着地图正式开始吧。我们要了解东北啊，首先就要了解东北在全世界的位置大概是怎么回事啊，就是在这一块是东北。那么东北其实是全球两个大的国家的战略接触地带，其中一个国家就是这一整块俄罗斯，那么另一块就是这一块就是日本，所以东北其实是夹在俄罗斯和日本中间啊，这是两个大的国家，另外还有一个小一点的国家，我们把它叫做以前的朝鲜啊，我们直接称呼它叫做朝鲜半岛吧，也有跟它有接触，但是因为朝鲜半岛一直长期是被日本控制的，在近代日本崛起以后就一直把朝鲜半岛控制住了，所以我们可以理解成东北的战略位置是俄罗斯跟日本之间一个战略的缓冲带。好，这是东北最基本的一个情况吧，就是东北它的全球的一个位置。好，说一下这张图来自于地球知识局啊，我非常感谢地球知识局的这张图，我好像上次在北京见过他们老板，已经单面对他表示过一次感谢了，这也是再表示感谢啊，画图真的画得非常好啊，谢谢地球知识局的这张地图啊，让我在讲这个时候清楚了很多。好，我们继续讲啊，这里有一个非常特殊的情况，请大家看一下整个俄罗斯的领土构成。我们都知道俄罗斯从广袤的西部这一块啊，都是属于西伯利亚地区。西伯利亚这一块地方有一个巨大的缺点，就整个一块没人住，因为它太冷太冷太冷了，俄罗斯的整个的重心都在这一块。俄罗斯的国土面积其实算是有点水分的，因为这边过来的时候，我记得看历史书，就是1500个哥萨克骑兵就一直往这边推，最早的时候这边根本就没有人，也就是一些住在这些苦寒之地，可能住着一些很落后的部落吧，把他们降服了。整个西伯利亚地区非常特殊，以中国当时的强大，为什么从来不对这边动手呢？是因为经营这块地方啊，实在是赚不到什么东西，还没有进入工业化时代以前，你并不知道这么多矿产对我们有什么作用，你就是把它占领了，这种苦寒之地根本就不适合生活，所以你说是俄国人占领的这些地方，还不如说俄国人经过了这些地方，顺便就把它划入到自己的领土里面吧。这是第一个地方，就西伯利亚为什么这么轻而易举的就被俄国人给控制了。然后大家看一下西伯利亚的河流图，甚至包括俄国的河流图，甚至可以这么说，包括整个欧洲地区的河流图跟我们中国是不一样的，因为他们全部是南北走向，而中国的河流是由西向东流的。这虽然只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河流走向，但是决定了很多国家的命运啊，把很多国家给扯得支离破碎的。欧洲为什么那么多小国家，是因为河流流经的是不同的纬度，中国是由西向东流，那么它流经的纬度是统一的，他们的生产方式都是一样的，所以他们很容易形成一个共同的观念，容易形成大一统的国家。欧洲他们处在纬度不同，有的人是渔猎的，有的人是农耕的，有的人是游牧的，所以他们的整个生产方式不一样，比较难形成一个统一的国家。河流加上山地啊，决定了欧洲一定是众多小国构成的，也使俄罗斯的整个战略方向出现跟中国完全不同的地方。所以我们的长江是多么宝贵啊，就是因为长江其实牢牢的把中国绑定在一起了。但是大家看啊，俄罗斯这边整个的西伯利亚地区它的河流带看也全部是南北走向，这个朝拉河、伏尔加河、乌拉尔河、叶尼塞河、毕鄂河，其实整个俄罗斯西伯利亚地区统一的过程其实也是磕磕绊绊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啊，在统一整个一大块西伯利亚的时候，这块土地其实是非常非常难以行走的，因为这块都是冻土，骑马不方便，走路也不是太方便，而且这个山也很不好翻。其实他们是顺着河流去统一的，因为你在河上面，你顺着河往前走是不需要动人的，省力很多。所以他们其实在统一整个西伯利亚的时候，顺着这河流啊，中间这条蓝色的线啊，去统一这个西伯利亚的。而且他们从最早的好像是毕鄂河、尼塞尼亚河统一之后，又花了大概几十年时间才跑到勒兰河这边来，也就是说花了很长时间才走到这里来，然后顺着这个河一直往前走，才把这一块划入了俄罗斯的版图。所以这就是俄罗斯特别特殊的一个地方，它的交通在那么艰苦的地方靠河流，而俄罗斯的河流都是南北走向，所以他们统一这个过程其实也比较缓慢，也非常的不好控制整个西伯利亚地区，除非西伯利亚地区出现一条由西向东的一个大动脉。 OK， 问题的关键就出来了，就是除非俄罗斯出现一个大动脉。所以俄罗斯
这个国家对一样东西是非常非常重视的。为了加强对整个西伯利亚地区的控制，他们需要有一个大动脉，第一个把它打穿，把整个的西伯利亚打穿，连在一起。打穿之后呢，第一个是他们就不怕当地的各个部落造反了。我打一个比方吧，我们都知道青藏铁路对我们中国很重要，但青藏铁路为什么重要呢？大家理解这个事情，它为什么重要呢？可以这么说，只要有了青藏铁路，我们就牢牢地控制了对西藏的掌控权。因为以前这种高原地区你运兵是很不方便的，可能这个地方发生了动乱了，然后你军队过去要半个月，那动乱已经成了燎原之势了。但如果有一条铁路打穿我们的高原地区，如果这个地方发生什么事情呢，那么调军队过去可能就24小时解决了，所以军队可以24小时内快速到达那个所要的地方。而且你维持军队需要大量的物资，大量的开支，人要吃饭，人要行军，还有各种武器装备，都是需要铁路运输的。只要有了铁路，运东西就非常非常快，因为没有天然的河流把它连在一起，那么它就急需一条铁路把它打穿。所以俄国人是花了很多很多的心血建设了一条我们现在知道的非常有名的一个铁路，就是西伯利亚大铁路。早期的时候，俄国人是准备建3条西伯利亚大铁路的，一条准备通向这个海边，第二条就是现在这条路准备是通到海参崴，就通到这里啊，海参崴。第三条他们其实希望直接到达北京的，到中国的华北地区。当时俄国人是打算建这3条铁路的，但是最后实际上建成了，只建成了咱今天这一条到达海参崴这条铁路。能够建成这一条对他们来说已经很艰难了，而且也不是直接到达海参崴的。俄国人建立的这条铁路原先最早的时候还没有进入中国东北地区啊，那个时候这一块基本上还被中国控制，就最早的时候整个西伯利亚大铁路到达大概这一块位置。所以西伯利亚大铁路对于俄国人统治这么大一块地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加强了管理权。那为什么这个线在南边一点呢？第一个是北边基本没什么人住，第二个南边这一块方便他们进入其他领域啊。西伯利亚大铁路对俄罗斯有多重要呢？当时在中华民国时期，俄国人去找到蒋介石，就跟他说，我们现在给你两条路走，要么呢你就把外蒙古分出去，要么你就把东北给到我们。这里我跟他解释一下为什么当时俄国人要外蒙古独立啊，实际上外蒙古就是俄国人一个下属小弟吧，这么解释就行了。外蒙古独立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说，他们自己的观点啊，第一个是要保护他们的西伯利亚大铁路，因为如果外蒙古在这个位置的话，俄罗斯人是这么认为的啊，他觉得你要是被别的国家控制的话，可能你会威胁到他西伯利亚大铁路的生存。第二个呢，俄国人认为他们要是把外蒙古控制住了，他们离中国的北京就非常近，可能只要48小时到72个小时，他们的整个武装军队就可能推到北京这一块。所以这是俄国人当时的想法。当时的蒋介石好像也没什么办法，他要么就选择东北，要么选择外蒙古，最后他选择了留东北，只能弃外蒙古。这个历史资料可能有错啊，但是我个人看了大量资料，我觉得这个解释应该是合理的，就是外蒙古分出去的一个重要原因。当时的整个东北啊变成今天这个格局，跟在清末的时候有很大关系。其实必须从清末开始说，在日本崛起之后啊，日本跟俄国就开始争夺整个东北这一块地区啊。当时日本突然崛起，然后跟清政府，或者准确的说是跟李鸿章打了一场甲午战争，我们签了擅权辱国的马关条约。这个事情对中国人的内心震撼非常大，因为中国人一直都是觉得我打不过洋人是理所当然的，我打不过倭寇这简直无法解释啊，所以对整个中国的心理上的震撼是非常大的。所有中国人都觉得这个就是国家不能这么下去了，国家要完了。所以包括后面的戊戌变法就从这里开始的。当时发生甲午战争之后，日本人想要这个辽东半岛，还记得我在写日本国运史的时候说过，这个叫三国干涉还辽，就大家觉得你日本人拿的利益太多了，严重影响到我们其他国家在这里的收益了，特别是俄国，所以就说三国干涉还辽。然后这边就出了3000万两白银把辽东半岛给赎回来了，日本军队就撤出去了。然后这个时候清政府李鸿章他们觉得他们这一块威胁太大了，日本人的威胁太大了，所以他们想做一个平衡。我在日本国运史下写过这个事情啊。其实1890年啊，当时还是皇太子的尼古拉斯二世去访问日本，然后还差点遭到了暗杀。然后他在访问日本的时候也去参考了日本一些工业化革命的进步，所以才花了5年时间把这个西伯利亚大铁路开始建起来，回来之后就拍板要建西伯利亚大铁路了。到1896年，那个时候尼古拉二世要正式登基，就希望清政府派人过去庆贺。这个清政府列了个名单，当时的俄国指明要李鸿章去一趟俄国，所以李鸿章就从这里出发到达了俄国。李鸿章到达俄国之后呢，他们找李鸿章就谈了一个密约。为什么把李鸿章叫来？因为他们知道李鸿章是话事人，
李鸿章才有拍板的一个权利，有很多重要的事情只有他才可以做得到。所以就跟李鸿章谈，1896年6月3号，李鸿章在这里庆祝尼古拉二世登基的时候，填了一个叫做中俄密约。中俄密约其中有一条就规定，你看这个铁路啊，最后就变成这个样子了，一个 T 字形啊，我再把它画一下，免得大家看不清楚，就这样啊，一个这样 T 字形，就变成了今天这个样子。所以这就是俄国人在东北的铁路。其实只要有了这个铁路啊，俄国人对整个东北就已经控制得很深了。我已经说过无数遍了，有铁路就可以运军队、运物资，所以他基本上就把这个全部都守住了。哈尔滨这座城市为什么留下了大量的俄罗斯的一些，除了建筑、人文，还有留下一些以前白俄的一些女人啊，就是因为这个地方俄罗斯人把它作为一个建设的重点。俄罗斯人的想法也是慢慢的吞并中国，他们有自己的还俄计划。然后日本人也有吞并东北，叫建立满洲国的计划。所以对于俄罗斯这个民族以及对于日本这两个民族，他们的目标都是吞下整个东北，把东北吃下来。所以后面发生的很多事情就是跟这个有关系。李鸿章到了俄国签订了这个密约之后啊，俄国就在这里有了自己的 T 字形铁路，就是我刚刚画的这个 T 字形铁路。这样的话，他的势力又深度延伸到这里来了。这个时候清政府在里面干嘛呢？清政府永远在里面想做一个平衡的作用，他是永远都是想平衡的。所以后面我们在写日本国运史的时候说过，发生了日俄战争。这个日俄战争它不仅仅是俄罗斯、美国、英国都是怂恿日本去跟俄罗斯单挑的，因为他们对俄罗斯有着很大的警惕性。其实当时的清政府事实上他是在悄悄地资助日本的啊，他不是采用官方的渠道，他使用民间的或者其他的渠道资助日本。我们是宣布中立啊，日俄战争的时候我们是宣布中立，但清政府也会自己打牌吧，清政府没那么傻啊。我看最近看一些资料，清政府最大的问题，我说一下核心问题，他们是反指汉人，他们最大的问题是反汉而不是反洋，这是他们的第一诉求啊。所以其实清政府也会做一些政治上的手段的，甚至我看以前最早的一些记录啊，好像是在雍正还是乾隆年间，他们是知道整个欧洲发生的事情的，也知道欧洲进行了工业革命，也知道那边进行法国大革命的。他们不是不知道，我觉得你们大家不要把他们的统治阶层想得那么笨啊，就说什么完全不懂啊，完全不熟悉啊，我觉得这个是不太可能，违反了最基本的一个逻辑，就是他作为一个国家的皇帝，他是可以轻易的获取到很多重要信息的。主要是他们的最大诉求是什么？他们最大的诉求是反汉，甚至有一本书说他1900年左右我们去跟那些人打的时候，并不是拿着长枪大炮的，我们当时是找欧洲买了机关枪的，就当时的一些机关枪啊，不是现在的机关枪，是买了枪支弹药的啊，只是因为整个国家实在是太腐朽了，打不过，不是大家想象中在清末的时候中国人就拿着刀拿着长枪了。所以大家不要太低估这个清政府啊，主要是他们的诉求是什么？他们的诉求主要是防汉而不是防洋，不是防止洋人进来，而是防止汉人造反，防止汉人把满人的天下拿了，当时的他们的心态是这个样子的，所以要理解他们啊。所以在整个日俄战争的时候，清政府也是有自己有手段的，他们是通过民间或者其他的方式悄悄的在资助日本。我读到这一段史料的时候我就恍然大悟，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张作霖就是一直在支持日本的，知道吗？张作霖一直在支持日本。我甚至到现在我看到这段历史的时候，我就怀疑张作霖是不是有官方跟他说或怎么样的，说你去支持日本吧。我大概这是揣测啊，这里不是非常严肃啊，只是 大概这样一个揣测，就这个意思。就是说当时的日本跟俄国在整个东北争夺的时候，清政府的心态是什么呢？原先是日本太强，他们觉得我需要引入俄国的力量控制日本，后面又变成俄国建成了这个 T 字形铁路以后牢牢控制东北以后，他又觉得我该引入日本的力量去抗衡俄国，所以清政府一直在这抗日了啊。但是清政府也没有办法，因为他太弱了，所以他只能以夷制夷，所以他们的观点一直都是以夷制夷啊，就是这个意思，他只能以夷制夷。哎，所以清政府跟东北就一直是俄国人跟日本人争夺的一个重要的对象，其实想要出海口，因为出海口是俄国人无数年多少年来的梦寐以求的东西啊。经常看我书的人应该知道俄国人梦寐以求的东西是什么，俄国人只能从这里出海，俄国人只能从这里出海，从这两个地方出海都是被别人卡住喉咙的，很不方便，而且这边也是被冰冻起来的，俄国人对出海的欲望是最高的。所以为什么现在俄罗斯整个的 GDP 比中国的广东省还低，大家不敢小看俄罗斯，因为俄罗斯整个的以他的物资以他的人力，他们那种爆发性啊，他们总是冒出很多很多超一流的数学家出来，超一流的各种物理学家突然就冒出来，你如果不把俄罗斯摁住的话，以他的这么大的物资，俄罗斯只要20年时间
瞬间就能够成长起来。所以当时俄罗斯一直在找出海口，找到出海口，他就这个国家发展又会进入一个迅速成长的阶段啊，所以他们非常觊觎中国东北这块地啊，两个国家在那拼死拼活的争，导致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呢？就是俄罗斯曾经用他们的工业水平对整个东北进行了投资，后面东北这一块的整个工业发展为什么是领先于中国的呢？为什么在张作霖时代就已经开始领先于中国呢？一个是俄罗斯对他的投资，一个是日本，那么日本也是想把东北地区建设成自己的一个殖民地的，因为日本人他们自己认为这个海岛是很难生存下来的，他们一定要往大陆移，日本有这种强烈的焦虑感，特别是在1926年吧，当时的关中大地震发生以后，整个日本人就觉得我们这个国家迟早会完的，我们一定要往这边移，所以他们开始把一部分底层的日本民众啊，以底层为主吧，都开始往这边移了。然后去日本管经济的就是今天安倍晋三的外公，叫岸信介，在东北地区搞经济，而且学习的还是俄国人的，实行的是计划经济，不是搞什么市场经济啊。岸信介是日本最早学计划经济的人，所以日本和俄国两个国家就不停地去争夺整个东北三省，而且在东北三省建设好了中国最早的工业基地。当然我不是在说他们对东北做了什么优秀的地方，因为他们在东北也做了非常残忍的事情，这个我们都要记住啊，因为在那杀了很多很多人。日本在那里我看了大量的资料，他们是把它建设成日本人的东北，而不是把它建设成中国人东北，所以在日本在整个东北地区进行了大量的屠杀，而且把很多工人让他们累死累活的在里面干活，干活了就把杀了以后把坑里一扔， 有留下了很多万人坑啊。我们要把这个纠正啊，必须纠正这个观念啊，不是说他们是建设的东北，而是他们都想把它建设成自己的东北，不把中国人的死活放在心上啊，就是当时东北的一个情况吧。造成这种情况之后呢，产生了一个特别奇怪的事情，东北的工业是全国第一的，所以我们知道当时从张作霖到张学良啊，东北的工业一直都非常强，而中国其他地方工业根本就没有起来，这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现象。所以为什么我们老叫东北老工业基地？虽然苏联跟日本在这里发生过巨大的冲突，甚至苏联把当时日本人留下的大概 90% 的能拆的东西全拆了，只剩下一小部分，但是对于中国来说它还是全中国最好的一块工业基地。所以我们从开始的时候就从延安这一块直接迅速的往东北移，我们当时的共产党的军队迅速的占领了东北吧，先是在跟那个国民党军队在东北发生过一次激烈的激战啊，最后把国民党的军队赶出了东北，然后就可以依靠这个东北，你就可以继续不停的生产武器啊，可以继续生产工业能够提供资源嘛，所以这个时候就开始跟两军就开始进行大决战啊，最后共产党战胜了国民党，国民党就退到了台湾，因为他就主要是依靠整个东北的工业的，这就是东北工业到底有多重要啊。我们今天要理解东北的工业发展，它是一个很特殊的时代产生的一种很特殊的现象，它的最早的工业的攻击是两个最早完成工业化的国家，一个是俄国，一个是日本，走在我们前面的工业化国家，为了争夺东北而在这里抢先进行工业化建设，为了把它当成自己的殖民地，而意外的把东北建设成了一个叫工业基地，是非常特殊的一种现象。如果按照完全市场化的竞争来看的话，就是今天这种结果，那么中国的工业会在哪里呢？会在长三角和珠三角以及下张泉，那么最重要还是长三角和珠三角吧。为什么呢？首先是东北其实有很多缺点的，第一个就是冷，实在是太冷了，第二个其实地理位置，它的地理位置并没有长三角和珠三角好，它虽然有大平原吧，但是它这个地理位置其实是这边出海口都是在北方，而这边出海口在南方，而且从各个地方运货进来到这里，运到这里是更加资源运进来是更加方便的。但是东北既然已经有了工业基地之后，那么新中国建立之后我们就只能去建设东北啊，那因为这里已经有大片的各种工厂了，那你难道把所有的工业全部迁走吗？划不来呀。所以在建国的时候，东北的整个 GDP 是全国最重要的，东北的排名啊，那大家看最早的时候东北各个省的排名都是在全国排前几的，同时呢那时候大家以作为一个东北人是感到光荣的。